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喉咙总有痰，总是咳不尽，教你一个方法，止咳化痰，清肺润肺。喉咙里总是有痰，咳也咳不干净，其实是因为脾虚导致了痰湿的产生。脾脏在我们的体内功能是将食物中的水谷、精微吸收并运送到全身。如果脾的功能出现问题，这些水谷精微就会停滞下来，导致大量的痰湿积聚。肺脏则是储存痰湿的器官，而脾则是痰湿的源头。因此，我们需要健脾祛湿化痰来解决这个问题。咳不尽痰湿问题并不局限于食物，我们还可以通过茶饮或者食疗来达到止咳化痰、润肺养肺的作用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方法很简单，我们只需要吃一次，咳嗽就能够停下来。第二天早上，喉咙里也没有痰了，气也顺了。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。首先准备1小节的铁棍山药，注意不用去皮。铁棍山药它的药用价值会更高，我们将它放入大盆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把山药表皮给它搓洗干净，把这些根须也给它拔干净。山药是一种常见的食材，也是中医药中重要的药材，它不仅味道鲜美，而且具有多种药用价值。山药有许多神奇的作用，特别是在寒痰和热痰方面有着独特的疗法。寒痰和热痰是属于寒邪侵袭体内，导致体内湿气凝结而成，常表现为咳嗽、咳痰、胸闷、气不顺等症状。而热痰则是由于体内热邪过盛，导致体内湿气燥热而形成，表现为咳嗽、咳痰、口干、口渴等症状。而山药具有温中补脾，中医认为脾胃是人体消化系统，脾胃功能好不好直接影响到人体健康，而寒痰和热痰形成与脾胃失调密切相关。山药中富含蛋白质、维生素和矿物质的营养物质，可以促进脾胃消化和吸收，从而改善脾胃功能，达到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山药中含有的连叶蛋白可以形成一层保护膜，覆盖在呼吸道上，起到润肺和止咳的作用。山药清洗干净，我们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小块的陈皮。陈皮是一种常见的中药，被广泛用于调理脾胃、化痰止咳。在这寒冷的冬天，很多人嗓子感觉不舒服，陈皮是发挥了它独特的作用。中国药典记载，陈皮能够理气、健脾、燥湿、化痰，这正是它对于嗓子不适调理之道。流感之后，很多人因为喉咙部位有湿气滞留，形成了痰液，导致咽喉痛、咽喉痒，特别是早上起床后总是有痰咳不完，怎么清都清不完，让人特别的难受。而陈皮燥湿化痰的功效特别好，用它来泡水喝，能够化解这些湿气，让咽喉恢复清爽。大家都说百年陈皮胜黄金，我们在选用陈皮的时候，最好选用老陈皮。陈皮是一味万能的化痰药，性温能散，而且应用很广泛，无论是寒痰、热痰还是风痰，又或者是稀痰、黏痰、燥痰，都能够搭配它，用它煮水，理气化痰止咳的效果非常好。如果是风寒后感冒引起的咳嗽，都是表现为白痰，还有嗓子痒痒的不舒服、流清鼻涕，也可以用它泡水喝。接下来再加入1颗黄栀子。黄栀子它也是中药，常用于治疗湿热、黄疸、咳嗽、便秘等，具有很好的清火、除烦、化痰止咳、利胆、退黄、宽肠通便等作用。如果是上火、喉咙肿痛，或者是烦躁、
睡眠不好都可以用它来缓解，还能够有效的止咳化痰。黄栀子能够抑制细菌生长，同时还能够释放痰液，通顺气道，从而起到化痰止咳、养肺的作用，可作为热痰失肾而导致的咳嗽。但是我们每一次只需要用1颗就可以了，不要大量去喝黄栀子水的话，会导致皮肤变黄，眼睛也会变黄哦。我们在用黄栀子泡水的话，要先把它用剪刀给它剪开，如果不剪开，里面的营养物质是很难释放出来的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2克左右的菊花。随着季节的变化，尤其是在冬天，走在大街上或者是菜市场，都能听到有人咳嗽，喉咙不舒服。很多人都有这种困扰，尤其是长期被痰液困扰的人，更是苦不堪言。在众多传统的疗法中，菊花它温和有效的方式脱颖而出，被誉为天然的化痰高手。在中医的宝库中，菊花以清雅的姿态和深远的药用价值被用于清热、解毒、平肝明目。而现代生活中，菊花可以简便的方式来化痰效果，成为人们保健的优选。菊花茶含有挥发油、黄酮类化合物，具有较强的化痰作用，可以刺激呼吸道黏膜，促进痰液的排出，减少咳嗽和咳痰的不适感。尤其是对于湿热、痰多、胸闷的人来说，饮用菊花茶可以改善呼吸道症状，使呼吸更加的顺畅，喉咙更加的舒服。先用清水将这几种食材淘洗一下表面的灰尘，然后控水捞出，再把几种食材一起给它放入养生壶中，加入大约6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用花茶键将它们煮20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就可以关掉电源啦，把煮好的茶汤给它直接倒入杯子里，这杯茶尽量趁热饮用。早上空腹喝1杯，喉咙、嗓子特别的舒服，喝下去一会儿，痰就自动的化解啦，咳嗽也不见咳啦，晚上都能够一觉睡到大天亮啦。如果您也有咳痰的症状，或者是总是有痰咳不出来，总是咳嗽，那么不妨收藏起来试试哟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